八关的解剖，对，这个胸椎和脂肪的，八，它的这是它的种子，我们发现巴山黄芪这个新种，丰富了我们对黄芪属植物多样性的认识。另外，它可以作为饲料，也可以作为观赏植物，也可以作为绿肥。这个还是幼果，幼果上面这个是用微距拍的，这个就很清楚的，上面有。